Hello， 大家好，來認識下今日份的好東西 Air Translate。這是一款專為 Mac 用戶準備的 AI 實時字幕工具，也就是你電腦上正在播放的各種音頻、視頻或者會議、課程、直播，都能通過 AI 實時顯示出字幕，並且支持翻譯。支持用蘋果自己的原生引擎，也可以通過自定義添加 API 實現語音端的轉寫和翻譯，也支持單獨轉寫或單獨翻譯。更多的呢，其實適合聽障人士使用啊。當然，你的工作呢也需要这樣一款工具的話，還是非常推薦的。AI 媽咪，這是為 Codex 打造的一款桌面伴侶，在原生軟件的基礎上提供了一些輔助功能。如多賬號輪換啊，說白了就是免費額度用光了，可以自動換賬號，繼續享受免費額度。還有對話管理，通過樹形結構更清晰地查看所有 Codex 的線程，支持批量刪除與丟失線程恢復。如果你有其他模型需求的話，也可以接入第三方模型 Windows、Mac 都有客戶端。而且 Codex 已經不僅僅只是為編程用戶準備的了。普通用戶一樣可以讓它幫你整理文件、搜索資料、操控瀏覽器，甚至是清理系統垃圾，強烈推薦。花寨，這是專為 Windows 用戶準備的一款便簽小工具，但是它在傳統便簽的基礎上增加了 Markdown 格式的編輯與預覽功能，還可以通過磁貼模式將它固定在某個位置，方便自己隨時查看和複製。不像傳統便簽那樣啊，要麼過於簡單，要麼過於繁瑣。這款工具則是剛剛好。Dinky， 這是專為 Mac 用戶準備的一款便捷壓縮工具，只需要將音視頻、圖片、PDF 等文件拖入到軟件內，即可實現內容壓縮。當然，這個壓縮呢，不是說打成壓縮包，而是減少文件體積，也就是瘦身。支持批量壓縮，智能調整畫質，壓縮後也能保留原始文件，方便隨時調整。有需要的小伙伴可以試試。花塊圖，免費的在線花紋與印花設計工具，一個面向設計師或愛好者的輕量在線工具，適合快速調整各種花紋排版與印花效果，無需安裝軟件即可使用。好了，就給大家介紹到這裡吧。可在私信中發送關鍵字工具，按發布日期獲取本期分享。如果視頻對你有幫助，記得轉發支持。我們下期再見。